沉香如粉上线 Netflix， 杨紫公布新身份 ，V 榜官微发文恭喜。说起杨紫，估计很少有人不认识她。她一直很热情善良，用她的魅力感染了别人。早前，孟子在回应研报热搜时也夸赞过她，称杨紫是一个很好的人，保护自己不用担心。如此美丽善良的演员，自然受到很多粉丝的喜爱，她的作品也深受网友好评。此前，他的新作《沉香如屑》也被视听中国官方微博点赞，称该剧取得了良好的国际传播效果，国内剧首次实现海外多语种配音版本同步播出，在欧美国家也很受欢迎。受欢迎的不仅如此，该节目还将在 Netflix 上播出。有些网友可能不知道 Netflix 是什么，它指的是 Netflix， 它是美国的 Netflix 公司。它是一个基于订阅的流媒体平台，部分优秀作品将购买版权和播放。而沉香如屑在这部剧买播的时候显然是非常看好的，给予了充分的肯定。看来这部剧要彻底走出国门了，真的每天都能看到这部剧的好成绩，一步一个脚印的往前走。看到杨紫的作品被越来越多的人喜欢，粉丝们自然很高兴。还有一个好消息想和粉丝们分享，那就是杨紫宣布了新的代言，她的事业又向前迈进了一步。8月26日，杨紫发文，大家猜对了吗？这是正确的。作为奇瑞品牌全球代言人杨紫的新身份，我感到非常高兴，并发布了宣传视频。视频中，杨紫身穿白色西装外套，长发自然披散，额头上的小刘海颇为精致。整身装扮看起来像是一位精明干练的商务女性精英，完全不同于以往可爱活泼的风格，多了几分成熟的韵味。杨紫真的是百变风格，不管是什么风格都能完美驾驭。杨紫正式宣布新代言后，粉丝们也纷纷表示祝贺，表示支持国民女星与国产品牌汽车的强强联合。还有一些顽皮的粉丝想带着杨紫的副驾驶私奔，恐怕大多数粉丝不会同意这一点。有点让人意外的是，不仅粉丝发来贺电，就连 V 榜也发文祝贺，恭喜杨紫成为奇瑞品牌全球代言人。作为1990年代出生的知名青年演员，杨紫亲切朝气的形象一直深入人心。随着近期她饰演的四叶韩燕丹进军农贸市场，在国籍再次提升的同时，也为她带来了更大的市值。此次代言的国产汽车品牌也更衬托了她亲切的形象。说燕丹进军农贸市场，是指新作《沉香如屑》播出时，她还把荷花火了，荷花销量大增。这种出圈的方式真的很少见，而且在 V 榜上恭喜一个明星代言也是非常难得的。看来杨紫的国民好感度确实很高，这就是她换来的人品和实力。希望以后杨紫的事能更上一层楼，有更多优秀的作品，给大家带来更多的经典人物。02，杨紫主动和肖战合影，是不是恋爱了？他们只是朋友，你相信吗？电视剧《余生，请多指教》，让我们一睹肖战杨紫荧幕 CP 的甜蜜暴击。从剧中转到外界，两人的绯闻闹得沸沸扬扬，也惹了不少人。网友们的好奇和期待，那么你们觉得杨紫和肖战真的在一起了吗？杨紫主动和肖战合影，他们相爱了吗？近日，杨紫主动晒出与肖战的亲密合照，照片中的两个人非常亲密，杨紫甜美温柔，笑容十分灿烂，肖战帅气深情。肖战对杨紫的这一举动也让网友们好奇，杨紫和肖战是要官宣恋情了吗？两人相爱相杀，相爱相杀。照片中的两人颜值很高， CP 感也很好。这些照片一经曝光，立即在网上引起轩然大波，很多网友都不淡定了。杨紫爆出与肖战的亲吻照，真的不怕传闻吗？图为杨紫举起相机自拍，肖战亲吻杨紫的脸颊，不是草率的吻，而是很真实的吻，不喜欢怎么亲身。杨紫的照片也露出了非常幸福的笑容，这么帅气的男神亲了亲自己，我想杨紫一定是甜到心里了吧，也可以看出当时杨紫是多么的开心啊。
网友们也对杨紫大胆爆出亲吻照感到十分震惊。杨紫和肖战真的不怕传闻吗？肖战和杨紫这对 CP 男才女美真的是太让人期待了。比如下半辈子请多多指教，这部戏有很多小细节都流淌着肖战和杨紫很默契，而且两人的肢体接触是那么自然又不排斥。你可能会说他们都是专业演员，感情戏这样专业的演技肯定会有，但是两个人互动的一些小细节足以看出两个人之间对彼此的感觉非常好。比如肖战吃香菜味冰淇淋被处罚，肖战咬了一口，杨紫接过来真的吃了，然后杨紫嘴角还夹着冰淇淋，肖战自然是去帮忙了，他抹了抹嘴角，那一刻杨紫看着肖战满眼的爱意，太感人了。肖战和杨紫真的是太配了，他们在一起看起来很好。两人今年在微博之夜登上领奖台，一起被封为国王和王后。当时杨紫穿着一件非常漂亮的晚礼服，但下摆很长。我做的第一件事就是被一些网友形容为舔狗和卑刺。众所周知，在肖战227抢劫这件事上，其他人都避而远之，而杨紫却是唯一不需要说什么的人，第一个站出来为肖战加油的人，所以杨也成为了肖战唯一偏爱的人。无论什么场合，你需要做的第一件事就是看看你家人的照片，他们两个只是朋友，而不是传闻中的情侣。你相信杨紫和肖战只是好朋友吗？请随时在评论部分留下您的评论，并告诉我们您的想法。希望大家帮忙点亮小红心，点赞收藏支持，关注评论分享给更多人看到。感谢收看下一期。03古莲天花沉如泥鳅，细节扣人心弦，杨紫甜而不腻，接吻场面屠杀全网。由北京大姑娘杨紫领衔的爆款古装剧《沉香如粉》自开播以来就好评如潮，扎实的剧本加演员精湛的演技霸占全网，可谓作为正面收视和评论的双丰收，承包了所有观众追剧的喜悦。但截至目前，该剧在豆瓣上的评分仅为 5.8 分，差到连及格线都过不去，这个分数确实和剧集的影响力形成了鲜明对比。明眼人一看就知道有营销号故意带节奏，剧还没播就讨厌说那种沉香如屑成烂剧，但越是负面的声音越能说明杨紫的影响力。毕竟只有优秀的剧才能吸引营销号的关注，他们的一些拉票只是为了蹭剧的热度，不知道打脸名场面说来来去去，还有一些所谓的槽点其实是导演为后续剧情特意埋下的一点埋伏。一口气看完前30集后，发现了很多耐人寻味的小细节，可谓处处是惊喜，只有看懂了的观众才会发现这些名场面。也正是因为如此，有剧粉把的牙相伴称之为古偶纯爱天花板，整段剧情堪称高光时刻，很多细节都值得我们反复回味。所以今天就跟大家聊聊剧中的纯爱剧情到底有多甜多高级。所谓的牙相伴剧情主要体现在9、10、11集这三集的剧情内容，一个废镜头都没有，呈现出来的效果超乎了所有观众对他的预料。在这一部分当中，十分细腻地刻画了程毅饰演的男主应渊帝军势力下降之后，与杨紫饰演的女主严旦在的牙朝夕相处的整个过程。看完之后不禁会感慨，这才是真正的唯美与浪漫。而这份唯美与浪漫深藏了很多主创团队的小巧思，分别有三处对称细节相当抓人。一吻戏，在第10集中，男女主一上来就放了大招，甜而不腻的浴桐吻，不知道甜化了多少观众。再到第11集开头的屏风吻，全都以吻戏开篇，这就是两集内容中的第一处对称，看似巧合，实则是导演的用心。除此之外，再次二刷就会发现，浴桐吻是无意识之吻，而屏风吻则是梦中之吻。也就是说，杨紫跟程毅呈现出来的这两段高能名场面，寓意并不代表火热与激情，而是一种难以形容的朦胧的美感。镜头从近到远，颇有一种易碎的意境，表面上看一切都很美好，但事实并非如此。二人中间的屏风仿佛就像一道屏障一样，笼罩着一股淡淡的忧伤。走心的设定，正式的牙90分钟整段剧情的情感基调，用剧粉的话说来就是典型的用乐景来衬托爱情，以乐景写爱，以爱景写乐，可见导演有多走心了。强烈的情感波动再加上杨紫扎实的演技，
很容易引起屏幕前观众们的强烈共鸣。不难发现，两场吻戏当中都出现了屏风在浴桶吻中，屏风无疑是对美感的一种衬托，而在屏风吻中意义就完全不同了。此时的屏风有了更具体的象征意义，明眼人都能看得出来，它象征了硬渊跟严淡的爱情所面对的一切束缚与枷锁。两个彼此相爱的人近在咫尺，却只能无奈地隔着一层屏风热吻，这段情节预示了他们的爱情在天界是不会有一个好结果的，最终只能以悲剧收场。当然了，这只是一个铺垫，说白了就是一种戏剧冲突，毕竟凡界追妻唐周出场后，剧情将会发生很大的反转。第二处对称体现在荡秋千，在第十集中有这么一个名场面，给很多观众都留下了很深刻的印象。严淡疯狂撒糖，与应渊坐到一起荡起了秋千，画风不是一般的唯美。不得不说，杨紫再次美出了新高度，炸裂演技，把浪漫氛围烘托到了极致。黄叶随风飘落，任何一张截图都能拿来当做手机屏保。第十一集中，在应渊的梦境里，二人再次荡起了秋千，只不过这次是在冬天，雪花漫天飞舞，画风唯美至极，对称的是上一次的黄叶。话说到这儿，沉香如屑的导演有多么注重细节，观众不言而喻。第三处是不离卓，在开篇的剧情当中，应渊主动给严淡戴上了不离卓，目的是以免他距离自己太近，但嘴上说的跟内心想的完全不一致，而且他的谐音是不离卓，不经意间的一个谐音梗，为二人接下来的爱情埋下了很深的伏笔。紧接着在第十一集中，应渊的梦里，严淡居然还带着不离卓，但此时卓字的作用跟之前完全相反，严淡只要轻轻一抬手，应渊就会被弹开，人设彻底互换，应渊随时都会上演追妻名场面。别看只是一个简单的梦境，但却呈现出了出人意料的效果。这段人设互换十分考验男女主的演技，而杨紫跟程亦不负众望，将这段剧情塑造的一点都不油腻，似乎每分每秒都在向对方传达着爱意，没有任何一句华而不实的油腻台词，只有彼此之间诚意满满的真情流露。诚意从一个冷面帝君秒变宠妻狂魔一秒钟入戏，可谓无缝切换。杨紫就更出彩了，出众的颜值牢牢抓住了观众们的眼球，浑身是戏，简单的一个眼神就能把人物的内心情感表达出来，毫无表演痕迹。尤其是与诚意四目相对时，甜蜜气息扑面而来，既搞笑又浪漫。这就不难理解为什么会有那么多人都喜欢北京大妞杨紫了，真的是演什么像什么。就拿这部《沉香如屑》来举例，女主严淡简直就是为她量身打造出来的一个角色，纵观整个娱乐圈，也就杨紫能驾驭如此高难度的角色。在第十五集的剧情当中，严淡与应渊一起跳了吴桥，此时弹幕里飘满了难过二字，所有观众都沉浸其中，感觉极其虐心。之所以这么有代入感，是因为严淡走在忘川之中，想要彻底忘记应渊，另一边的应渊这时候正在遭受惩罚，被强迫删除了所有关于严淡的记忆。两个不同场景的镜头放在一起后，男女主的情绪共同爆发，应渊不禁令人落泪，再看严淡强忍眼泪收放自如的哭戏，足以载入影坛史册，堪称哭戏教科书。最终的结局看哭了全网观众，严淡因为爱太深忘不掉应渊，导致800多年没能渡过忘川。应渊也是一样，把跟严淡的所有美好记忆都封存在了自己的仙灵，一句我不愿忘记他，就让我任性这一回吧，戳中了所有剧粉的泪点，相信被虐哭的观众不在少数，这才是真正的神仙爱情，古偶天花板。总的来说，这部《沉香如屑》入坑不亏。杨紫、程亦强强联手上演绝美爱恋 ，CP 感爆棚，谱写绝美恋曲值得一赞，吻戏图榜全网。除了以上这些小细节外，还有很多值得我们反复回味的高光时刻。不知道大家都对杨紫跟程亦的这部古偶剧有什么不同的看法吗？欢迎收藏、转发、点赞，一键三连。